因为好像一开始只能做那个刚刚的，只能做头盔吧。我刚好现在手套跟裤子还没换，就换一下好了。不过我比较想要集中回避性能，这样的话我来看一下哦、喔。我现在回避性能，我现在回避性能是2，用上去就变4了。我在想说能不能把这个特技把它换掉，加弩枪跟那个弓箭的，我是大箭根本就不太需要。红魂石，红魂石，看破弱点特效。不过最主要的是这个啊，弱点特效需要那刚刚阎王龙的翅膀，要把它破坏。手不用做，哎，手不用做吗？你一说做头跟脚就好了吗？头脚胸。刚好把我现在都换掉，头跟裤子都。头脚啊，而脚目前还缺火龙那个炎龙之翼。我看一下我现在头，我现在头好像是黑角。啊，不是，是角龙，有拔刀彗星。不过你们说弱点特效还不错。会心率加 10%， 然后看破2加 10%， 也就是说会心率整体变加 40%， 若有受伤再加 20%。 著名鼎鼎的锤臭屁还烧入剂，哈哈，压入剂啊，不推荐啊。我觉得所以实际上就在看那弱点特效。那我先换一下看看，换这个看看，反正我这个素材超多的。哇，16000，好，我们出发。说的也是。现在缺的就是阎王龙的阎王龙的翅膀，缺它缺它缺它。好，等他一下，他应该也去做装备。叮，哎、欸，行了行了，这个什么最新消息，他给他置顶，特价期间快结束，我当然知道啊。我一直想到以前要玩三代，那大铜锣打下去，那风三龙都直接跳起来。欸，他好像，看一下，我看他是不是断线啊？好，没现在就先去好了，等一下反正还可以中途加进来。好，我们先先够好了，等一下他加进来可以直接进来。
BGM 跟刚刚一样。那好，不过第一场好像，我觉得不止啦。像那个今天更新之后，我其实有点累，我这边是有点累。等一下，该不会跟我说冰原更新，然后我到时候如果用了，然后开始一大堆负优化，这样我会怕怕欸。负优化这样不太好。What is this？哦，好，出去。等一下，原来这边可以拔。也太快了吧！幻象重弩怎么变这么厉害？免费，免给他那个就退了。因为像其实上个礼拜玩啊，都还不会那个开实况下去啊。然后今天更新他不知道是加什么东西啊，真是我感到莫名。青奴，好像青奴有一招打在那个敌人的身上，然后其他队友打下去会追加伤害。因为我一开始好像是玩重，然后后来是回来玩大剑，好，然后看一下那个青奴的解说，真的很多动作都变超多的。哦，我还没把它撞尾，它就直接趴掉了。滚！防御。有了，断了。不久，赵爷说睡觉应该是三倍伤害。我在想说你那个到底是怎么用的啊，既然都可以直接把它用去撞墙。不久，喂，为什么你要一直追着我？你该仇恨的不应该是我才对。不久，我觉得好有趣哦。我记得好像
有一个猫猫技能是，哎、欸、不对啊，刚刚三个人的时候好像就有这个，那个到底是来干嘛的？我觉得那有点像吸仇恨，猫猫技能满级后的，哦，我觉得是吸仇恨，像那个大盾。话说我好像用麻痹陷阱，我还没去拿那个掠夺刃，但丁这个刷完之后，我去拿一下掠夺刃，只是要买冰原才有，好吧。327，哦，赞哦。还没断呢，没成功。话说我的猫猫都已经放了陷阱。好，这次打它翅膀，我不追求它断尾，我要打它翅膀，因为我缺它的翅膀。哎呦，你换太刀哦。菜刀我借有退步斩，我觉得这有点像那个明灯笼的青弩，哎，这根本就明灯笼青弩。RGB 上到满 ，RGB 青弩。好，他消失了，我来准备蓄力。啊，这招。哦，不要打我，不要打我。撞墙！噔噔噔噔！啊，又是这招！
挨揍挨的超爽的，他火焰虽然吐在我身上，但是我蓄力机已经打下去，然后我又不会被打飞，他火焰就这样一直烧一直烧，啊，那招来了，那招来了。现在我都有点注意了，他跳起来的时候，我一定要闪开。就想把我甩开，我觉得特效根本满满的。赞哦！我觉得他应该快要领便当了，就剩那么一滴滴，就剩那么一滴滴了。这次我一定要拿到！先卡再还好，这血明就不会这样啊。但是不知道为什么变这样，今天更新才变这样。我真心觉得那个青奴啊，射三发，对，超级像那个 GTA， 你们有没有看那 GTA？ 那射那个炮啊，超像的啊。跑哦！噔噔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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对，实际上他飞上去的时候已经趴掉了。以前魔猎好像就有这个小肉洞啊，不算肉洞，不过也不能说要肉洞。就飞上去的时候，他虽然已经 HP 归零，但是他还是持续会把招式放完。放完之后才会掉下来。如果这时候你又被他干掉，刚好三猫了，那到底是要说要算他赢，还是算我们双方同归于尽？没有改善吗？因为以前玩那个二代的时候会有发生这种情况，刚好他在天空。然后他死了，我也猫了。然后最后理所当然的是任务失败。变态刀，试试看。要不然用大剑，大剑也不错啊。火龙的红玉，我需要的是。
没有，有啦，拿到一个炎龙之翼啊，只有一个。啊，算了，反正之后好像我那个红魂晕已经拿到啦，应该有四五颗了，四五颗这样至少要做一套装可以。接下来就打那炎龙王。好，我去看一下探险队，追加报酬翅膀。你一说调查任务吗？调查任务好像都有比较，都有那个红色、银色跟金色。哇，这个厉害！有有有，因为我们在同一个地方，所以可以用到你的探险队。然后刚好阿露居然他也在这边，你们两个合在一起就直接能力都满的。不管怎么之后看啊，我都觉得说这个，哦，情境优美。不过对我来说这边太大，外面庭园还好，主要是里面这边太大。应该说我不太喜欢那种太空旷，我觉得房间可以变成说像这个床，然后一点点空间。然后庭园这么大，我比较喜欢这种感觉。可惜没有开万恶交易所，我开万恶交易所还得了？那玩家打一打就开始来卖啦。好，之后再说，炎龙之翼。两只究极，不是啊，那是厚啦，那是铁厚。话说那个猫猫的特殊道具是不是要下位才可以获得？然后还要探索任务。如果是的话，那我以后再拿好了。可以一晚。哎，一晚好像三五千哦。其实还蛮高级的啦，想说你被隔离了，不是被关在监狱里面，对不对？小屋，哎，从这边小屋可以过来。我看一下有什么任务可以打。南无。这边看一下有没有什么炎龙王的啊。好像没有了，就看到那个寇瑞的，好像有这个恐暴龙。好，来看一下这个，我不知道这个要干嘛。古代入手金，我记得不是有一个洛克人的吗？有洛克人的、啊，好像这个吧。活动表，哎、欸，现在看吗？也是可以啊，我网页还留着了。
那个炎龙自己的话是 OK， 就打炎王龙基本上应该都会掉。这边好像就只有两三个是他的任务、啊，不过我想要试试看打那个洛克人的任务，好像很有趣耶。两只残爪是洛克，有稍微看了一下，我想要看一下怎么样的洛克人。Rock Man， 石男，真不知道为什么要叫 Rock Man， 叫一个 Mega Man 不是很好吗 ？Mega Mega Mega 是机械的意思的。Rock Man， 石头男，这听起来很像个美漫英雄里面的感觉，超像的。我再打一下这，我再打这场就好，因为我的手机剩下 13%， 我的手机快没电了。开着聊天室总是会耗掉一大堆电。我一个是开那个 YouTube， 然后一个是开 Twitch。YouTube 还可以啦，就算。关掉啊，然后之后再重新进去，那聊天室的记录还在。可是退学的话就刷了就没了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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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哇！超小只的、欸。Oh my god！ 被打的是一样痛。他去哪边？他去哪边？断尾！我让你体验什么叫断尾求生。他太小只了，他太小只了。厉害哦，你们两个这么小只都可以把它打出来。我现在发现我们的那个告白他拿的是单手剑，好像看那个讨论版的单手剑火力可高了，打不了空气人。哒哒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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我记得旋律啊。超小的尾巴，哎，超小的，有点像哦。不过与其说有点像，也不如说打不倒空气人本来就是用洛克人里面的音乐，然后再制作出来的。哦，这么小只吼你那么大力。超小只的，跟人一样大，跟人一样大而已。甚至我觉得他好像比我还小只哎、欸。几座啊你啊？
送点是还蛮硬的。大硬金，大硬金，那怎么都来大硬金？爆金了、啊！我有看过人家玩过，可是我自己就以前 Game Boy 上面有碰过了。我后来就是在碰就是 X5， 然后再来是 X6。就以前小时候啊，没有通过关，以前都觉得超难的。然后后来我自己实况那时候就还 OK， 那个雷电吧，就一开始骑机车 X5 最难的关卡啦，不是 BOSS， 就关卡最难就是骑机车那边一直失败。然后 X6 卡关就是好像六代不怎么卡关，就是主要是要救人质，救人质比较麻烦。那时候救人质真的就要啼笑。他一来就流口水，怎样？你去哪里啊？应该差不多，应该差不多，再打个四五刀就会断。主要是这个滑坡总是让我滑下去。啊！我就，哎呦，完全超出我的预想，他没有断，啊，挂掉，挂掉，挂掉，你们太大力了，法老王，法老王，Game Boy好像超多游戏的，以前啊，过一次就不玩了。OK。那就先到这边，先到这边好了。若客人的音乐，有啦，他其实那活动还蛮不错的，有那个恶魔猎人联动，然后音乐也有变，若客人的也是。以前 Game Boy 我很那时候玩很多游戏根本就都没有去破，都没破就直接给他那个，就直接算了。韩爪龙的宝玉，洛克人卷好像可以那个做洛克人武器吧？但丁是做但丁的，洛克人一定是做洛克人。魔物杀手 ，What？他说成就解除，像以前还有那个原子弹，你有一个吸盘，你可以往上吸、往下吸、往左、往右都可以，但是你掉下去你就不能再吸了。洛克人防具没有猎人，只有猫猫的，只有猫猫的。好，我来去看一下。猫猫，不过我觉得猫猫这个明灯笼装备还蛮好看的。
洛克人炮。好了，就换这个啦。话说原本我是给他塞那个睡眠属性，不过这样看起来好像也不错。等之后啦，明天再来打那个洛克人装备好了，帮我的猫猫换那个洛克人装。嗯，看到了。而且这感觉就是像那个麦块，像麦块一样是方块型的。啊 ，OK OK， 去错了，我是要去那个生态那边的。好，那今天晚上的实况就到这边先告一段落。那么谢谢大家收看我黄金城的实况。那明天晚上我们再来。这个魔脸世界，那下午就继续我们的激战 X， 接下来是47化48，很快啦，应该很快就西蒙要起飞了，要不然他这一代其实不太 OK， 成长太慢，前期还不错，可是到中后期会发现说完全比不上其他人。好，先这样吧。嗯，好，晚安，谢谢。拜拜。那个网站，哇，上面都是 N 欸。看到了，看到了活动任务那边，我想说你给我的好像是冰原的敲入机唱晚安曲，不要哦，我那个三代的女主角拿枪的那个比较好看。